在美洲印第安人的传说中，曾出现过一种展翼超过10米的巨大怪鸟。据说它们每一次挥动翅膀，天空便会响起阵阵雷声，因此当地土著将它们奉为神明的化身，称之为雷鸟。在2007年的时候，时年12岁的凯文偷拿父母的摄像机出去玩，他找来同样12岁的好友李德和只有9岁的亲弟弟科勒，打算拍摄一段滑滑板的视频录像。他们穿过围栏，进入了小镇外围的森林禁地，在森林那边有一道山沟，非常适合滑滑板。尽管大人们再三警告不要过去，科勒也不想去，但2个大男孩还是没有抑制住内心的好奇。2人兴奋地讨论着要摆出什么姿势，做出多么炫酷的动作。就这样，3人在林中越走越远，很快天色便昏暗了下来。科勒有些怕黑，要去方便一下，于是2人决定暂作休息。此时一只怪鸟伴随着鹰啼呼啸着掠过，随后9天之上便传来阵阵雷声。突如其来的变化让2人有些不知所措。这时方便完事回来的科勒觉得是2位哥哥和起火来捉弄他，于是3人继续前进。在林中又穿行一段时间后，正在赶路的3人感觉像是下雨了，但抬起手定睛一看，天空滴落的竟是鲜血。3人猛地抬头望去，只见一只大鸟的尸体被倒吊在树上，还在不断滴落着鲜血。3人察觉到事情有些不对劲，立马准备按原路返回。3位好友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来到小镇的森林禁地中冒险。尽管在林中发生了一系列诡异的事，但这丝毫没能阻止孩子们继续探索的脚步。科勒有些害怕，他哭闹着想回家，但2位大哥安慰着他，刚才他们看见的怪鸟或许只是加州秃鹰，这是北美最大型的鸟类，一展超过了3米长，它们性情凶猛，会猎杀比自己小的鸟类。刚才吊在树上的尸体应该就是他们没吃完的食物。无奈之下，科勒只能哭着跟2位大哥往前走。终于他们找到了那道深沟。李德却在此时讲起了一则可怕的故事，曾经也有小孩来这里滑滑板，结果直接滑进了山沟底，到现在都没找到人。这一下又把科勒给吓哭了。李德带着科勒继续往前走，走在后面的凯文却突然摔了一跤，但好在并没有什么事。凯文从地上爬起来，拿起摄像机，玩闹着追上了2人。3人来到山沟中，开心地玩起了滑板。滑板带来的快乐让3人将恐怖故事忘在了脑后。凯文将摄像机固定好位置，开始拍摄起视频来。3人不断在沟道2旁滑来滑去，时不时耍上一个炫酷的动作，玩的是不亦乐乎。李德觉得这样还不够刺激，竟然建议3人到山沟的底下去。没有人会想到李德的这个提议差点让所有人陷入万劫不复之地。好友3人来到森林禁地的深沟中玩滑板，科勒说要给哥哥展示一下他新学的招数，而李德却不知为何跑向一旁。只见科勒踩着滑板从高处俯冲而下，此时躲在阴影中的李德突然窜了出来，直接将科勒吓得摔倒在了沟里。科勒带着哭腔说道自己的腿好像断了。看着科勒的惨状，哥哥凯文非常自责，他要赶紧把科勒带回家治疗，但2个人背不动科勒，于是李德建议2人先回家找大人来帮忙。凯文不顾科勒的苦苦哀求，向他保证他俩一定会回来，于是2人丢下了科勒，匆忙往家中赶去。路上，李德想让凯文帮忙向父母隐瞒这件事，但凯文指责正是因为李德的恶作剧才导致他弟弟断了腿。就在2人争执不休的时候，天空突然响起阵阵雷声，怪鸟鸣叫着从2人头顶掠过，径直飞向山沟的位置。这时凯文接到了科勒的电话，他一直哭喊着哥哥的名字，接着在一声鹰啼后便没了声音。凯文决定立马返回去寻找弟弟。当2人返回山沟时，早已没有了科勒的踪影，只留下了他的滑板。李德还在一旁说风凉话，会不会是科勒自己爬回家了？而且他还催促凯文要抓紧时间回去，但凯文要求他必须负起责任，陪他一起寻找弟弟科勒。很快2人便在一棵树上发现了科勒的鞋，此时的2人都以为科勒是凶多吉少了，但没想到第2天早上，人们在距离山沟800米外的高速桥下发现了被摔得鼻青脸肿的科勒。好在他安全地活了下来，但他也忘记了有关昨晚发生的事。而孩子们昨晚看见的一切，再加上曾有许多人目击过大型飞行生物，是否可以证明雷鸟就隐藏在我们的身边？